出个视频聊聊迪西亚吧，毕竟迪西亚的机制确实高情商就是机制很新颖，低情商就是抽象。我是抽了0+1的迪西亚的，面板如下，也算小毕业了吧。首先我自己的体验下来，迪西亚绝对不是一个打输出的角色，战绩一跳5、6千，大招一拳1万出头，伤害完全不够看，甚至大多数时候迪西亚的大招战场对队伍的整体输出而言就是负提升，无法触发醒丘、叶兰的剑雨，打不了蒸发。说实话，如果你不是买命迪西亚，也不是真爱党，他的大招完全可以抠掉，只打战绩的功能性。迪西亚的核心技能就是他这个战绩 50% 的前台减伤，严格来说并不是减伤，而是伤害消减，本质是均摊伤害，战场角色承担一半，迪西亚也承担一半，和醒丘北斗的减伤有着本质上的不同，两者也不能叠加。举个例子，假设醒丘的羽能剑有 40% 的减抗，怪物的伤害是100，这次攻击打到了站在迪西亚领域内的醒丘，那么这次伤害会先计算醒丘的减伤，也就是打到醒丘身上的伤害为60，此时再计算迪西亚的伤害消解。这60点伤害中有30点会有后台的迪西亚承担，也就是醒丘承担30点，迪西亚在后台承担30点。迪西亚在后台所承担的伤害会在10秒内以流血的形式失去，如果没有这个回血天赋的话，那么迪西亚是很容易在不知不觉中就在后台死去了。可能你深渊上半层打完到下一层的时候才发现迪西亚已经死了。相比醒丘北斗的减伤，迪西亚的这个伤害消解其实没有任何优势。减伤可以说是简单好用，减 40% 的伤害，那就是真的减 40%， 而且对于后台角色没有影响。迪西亚的这个伤害消解再配合上这个回血天赋，差不多等效于减伤。相比醒丘北斗，迪西亚是浪费了一个天赋才做到差不多的效果的。要说两者有什么不同的话，其实就在于流血。如果策划要做文章的话，大概率也是在这个流血上做文章，但目前我们还不清楚，策划可能会在这个上面搞点新东西，但也有可能不会。这是迪西亚战绩的第一个功能性。第二个功能性是9秒的霸体，这个很好，霸体可以让角色无视敌人攻击进行输出，但霸体不是无敌，该吃的伤害还是得吃，也能被冻结，被泡泡困住，而且这个9秒的时间很微妙，说长不长，说短也不短。迪西亚的这个霸体有18秒的冷却时间，不能被记忆大剑刷新，因为这个霸体是天赋的效果，而不是战绩的效果。现在我们把迪西亚的减伤和霸体结合起来看，答案已经很明显了，就是个生存位辅助。虽然有生存能力，但队伍里还是需要奶，毕竟迪西亚只能给自己回血，队友即便有减伤，伤害该吃还是得吃，这就是一个很尴尬的问题了。一般来说，一个队伍里只需要一个生存位，你这一个还不够用，还得再加一个。问题是迪西亚没有加伤能力，甚至连输出能力也没有，1+1小于1，因为占格子。什么时候等于2，又或是大于2呢？比如一个队伍同时需要盾符和奶妈，例如说钟离和班尼特，那么这时迪西亚进去替换钟离是大于等于2的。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当敌人的攻击很高，连盾都扛不住的时候，迪西亚这固定的9秒无条件霸体的优势就会被放大，这时迪西亚加奶妈是要大于2的，除此之外都会比较尴尬。迪西亚的战绩有第三个功能性，协同攻击挂火，有些人可能还不清楚，这里我简单说一下好了。这个大圈呢是迪西亚的领域范围，这个小圈呢是迪西亚协同攻击的伤害范围。只要怪在这个领域范围内，我们角色攻击到它，那么就会触发这个协同攻击伤害。协同攻击伤害是以怪为中心生成的，它可以在这里触发，也可以是在这里触发，只要还在领域范围内就都可以触发。协同攻击的上火是独立的，但有足足 2.5 秒的 CD，12 秒的持续时间里最多打出5次伤害，不论是挂火频率还是伤害其实都不够看的。而且因为是协同攻击，所以是没有破盾能力的，有功能性但不大，属于值得开发的范畴。这个挂火频率我觉得基本上只能配合草系打燃烧了，蒸发不行，超载更不行，猎绽放还算可行，但频率是硬伤，打燃烧的话还算有点出路。未来如果有一名兵系角色，攻击频率低但倍率高，而且主打融化的话，可能还能抬一手。但仔细一想，这不就是干预吗？现在迪西亚最好的配对就是进龙干队，可以把钟离向0踢了，配合万叶打龙干，由迪西亚和万叶大招扩火保证火底，也可以配合草神打龙干，由迪西亚和草神的战绩挂火持续燃烧敌人。不过迪西亚的问题是霸体的时间只有9秒，只够干预射3到4箭，真空期只能由迪西亚的大招弥补。再者就是整个队伍的循环问题，西风大剑大概率是要有一把的。除了进干预队，我自己也是研究了一些玩法，像是燃烧需要草系和分析的高精通角色，还需要奶妈，分析可以扩散巨怪，有利于燃烧的传递，也可以后手触发燃烧。蓝针战像是夜蓝草神需要一命夜蓝，
主要逻辑就是一来先打2次蒸发，完了之后配合草神产种子，打猎绽放。简单来说就是能蒸就蒸，不能蒸就战。燃熔也就是上面说的龙干，燃载也就是燃烧和超载反应，例如草神和97冷。但我说实话，以上的打法迪西亚都没有不可替代性，像是托马和星焰都是燃烧打反应更好的角色，因为燃烧反应很容易误伤到角色自己，而火盾对火伤是有250%的吸收能力的。就目前来看，只有蓝干和龙干才是比较好的选择。至于迪西亚自己主 C 带队的话，只推荐真爱党玩。关于迪西亚想说的差不多就是这么多了。这期视频主要是说一说我对迪西亚的一些看法和理解吧。以后如果迪西亚真的站起来了，再系统的出一期攻略，仔细讲讲吧。当然这得看策划给不给这个机会了。其实我从测试服的时候就开始追迪西亚的消息了，整体的强度我心里是有一个预期的。经过那么长时间的心理建设，我是已经完全看开了。目前来看就是 G， 高情商的说法就是未来可期，不推荐除 XP 以外的任何理由去抽取。可能有人会问，既然早知道 G 了，我为什么还要抽呢？还抽了0+1啊？别问，问就是因为爱。我是思凡，我们下期再见吧。